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德国看天下频道。现在是刘明为大家播报德国与世界的节目。欢迎大家订阅德国看天下频道，欢迎大家点赞、转发我们的节目。Guten Tag, meine Damen und Herren。今天我们首先来关注一则来自于法广网的消息：俄罗斯总统普京开会忽然咳嗽不止，克里姆林宫删除图片，引发联想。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掌权俄罗斯超过20年，近期有外媒曝光他已经罹患了帕金森综合症，很快会在明年1月份辞职。虽然这样的传言已经遭到了克里姆林宫方面的驳斥，不过他又被媒体爆料在11月18日与高层视讯会议时忽然狂咳不止，连话都无法完整的说好。而克里姆林宫方面再次强调他的健康状况良好。不过被人发现事后上传到网络上的影片，有人竟然悄悄地把普京咳嗽的片段删除了，再一次引发外界的联想。根据自由时报的报道，普京开会到一半便咳嗽不止。这位俄罗斯的强人总统普京日前才被质疑患有帕金森综合症，很有可能会最快明年1月份就退位。而现在又传出普京在视讯会议中狂咳的片段，健康问题备受外界关注。该报道结合外媒消息指，普京在11月18日与财政部长等高级官员以视讯的会议讨论当下疫情的经济问题。在会议刚开始的时候，只见普京先轻声咳嗽2声，接着一发不可收拾的开始狂咳，多次进行举手捂嘴，还向其他出席者表示道歉，但仍然无法把话完整的说完，整个状况持续了超过10秒钟。自由时报表示，此事引起了各大媒体的注意。虽然克里姆林宫方面透过官方媒体澄清普京的健康绝对正常，不过又被发现事后上传到网络上的影片竟悄悄地把普京咳嗽的片段剪掉了，企图粉饰太平，再度引发了外界的联想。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则来自于德国《世界报》的报道，拜登任下中美贸易冲突很有可能会再次升级。文章认为，在拜登主政的情况下，中美两个超级大国的冲突很有可能会继续，而欧洲会有更多的机会参与其中。在美国媒体宣布拜登已经赢得了这一次总统大选之后的1个礼拜，中国才由一名外交部的发言人出面祝贺这一名总统候选人获得了胜利。有一种猜测认为，在川普的任下，中美关系已经降到了一个低点，中国希望避免过快的祝贺其对手来刺激川普。毕竟川普仍然称自己可以通过法律渠道推翻大选结果，即使他的机会很有可能只为0。而且即使川普的诉讼是不成功的，他的任期也是到明年1月份，还有足够的时间来制造新的麻烦。文章还引述了欧洲外交委员会亚洲项目负责人阿尔特尔的观点，认为华盛顿和北京的冲突不会发生任何根本的改变，唯一发生改变的很有可能只是语调。拜登会比前任更加文明的方式来谈及冲突。在贸易战方面，这位专家也认为，拜登不会仅仅满足于中国从美国购买更多的大豆。这位民主党人会以更多以结构性的改变为目标，比如在市场准入机制以及美国公司获得同样待遇方面。同时，拜登还会寻求更多来自于欧盟的帮助。欧盟7年多以来一直试图和中国达成投资保护协议，但至今还没有任何的结果。文章认为，贸易政策是欧盟的强项，欧盟拥有世界上最大的内部市场，在贸易政策上也能用一个声音发声。简而言之，这就意味着在贸易冲突中，北京会受到更大的压力，有些压力也是来自于欧盟的。阿尔特同时还认为，在华为问题上，美国的态度也不会发生任何的改变。全球在数字化影响力方面的分裂已经是无可阻挡的，但是在香港、新疆、台湾的问题上，他认为美国的政策会在国会的压力下继续推进，华盛顿不可能对于中国侵犯人权的现象听之任之。文章也认为，这样也对欧洲产生一些压力，拜登会把道德上的可信度重新带回白宫，欧盟就很难继续保持精致。但是专家也怀疑，欧洲人是否可以胜任这样的角色，德国究竟是不是华盛顿真正的伙伴，还需要得到白宫方面的验证。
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则来自于德国商报的报道。根据报道，德国萨尔州州长汉斯和经济部长 Hellinger 在新闻发布会上宣布，中国制造商蜂巢能源希望在萨尔州建立首个电池生产基地。德国联邦经济部长阿特玛亚也在推特上发表了这一视频信息。中国蜂巢能源公司早在2019年法兰克福汽车展上就曾经表示，欧洲是电动汽车生产研发的重要枢纽。他在与中国长城汽车公司分离后，宣布投资20亿美元在欧洲建立工厂，与法国和德国汽车制造商的谈判也正在进行之中。目前根据报道，蜂巢能源公司已经收到了法国 PSA 集团的一项重要订单。同时，蜂巢能源公司还计划在2025年在全球范围内建立起100千兆瓦时的电池产能。除了在德国工厂之外，还计划在亚太地区建立3座工厂，总容量为76千兆瓦时。蜂巢公司在德国的工厂将会建在德国和法国边境的预备恨小镇，这个项目也可为当地创造2000个工作岗位。施工工作定于明年春天开始，预计将于2023年完成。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则来自于德国之声的消息，波兰和匈牙利阻挠欧盟通过预算，默克尔能怎么办？波兰和匈牙利反对欧盟将预算和法治国家挂钩，导致欧盟新冠经济援助方案和长期预算都受阻。那么欧盟的预算最终能不能绕开这2个国家闯关通过呢？在周四11月19日举行的视频峰会上，欧盟领导人就波兰和匈牙利试图阻止欧盟预算和新冠经济援助方案进行了讨论。而这2个国家在视频会议上重申了自己的立场，欧盟国家领导人同意暂时停止争论，交给专家去找到一个解决的办法。而德国总理默克尔则表示，遇到阻碍就意味着我们必须继续与匈牙利和波兰这2个国家进行谈判。默克尔表示，在欧盟预算上我们是有共识的，但是在法治机制上是没有的。他表示，目前还不想猜测这2个国家的问题最终会被如何解决。默克尔同时认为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他表示德国将研究所有的可行方案。当被问及方案中有没有一个是威胁这2个国家将其剥夺其投票权时，默克尔表示，对我而言，在这种情况下，威胁这个词非常的不合适，我们有责任去尝试去找到办法。默克尔还表示，在12月份举行的下一次峰会上，欧盟将讨论土耳其在地中海有争议地区勘探天然气的问题。他说，事情未能向我们所希望的方向发展。本周初，波兰和匈牙利否决了欧盟预算和新冠援助计划，阻止了会议的进程。这2个成员国宣布，由于反对将预算和法治国家挂钩，他们将否决 1.8 万亿欧元的新冠援助计划和长期预算案。欧盟新的机制是允许欧盟克扣严重违反法治原则的成员国的预算，而这样的新的机制却得到了波兰和匈牙利这2个国家的坚决反对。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则来自于德国图片网的报道，德国法兰克福市计划推行全城戴口罩令。从今年的10月份开始，法兰克福市中心的商业区开始推行强制口罩令，但是由于感染人数持续增长，因此法兰克福市政府计划将口罩令推广到全市范围之内。法兰克福市市长 Peter Feldman 表示，口罩也许是我们抵御病毒最重要的盟友。这一块小小的布可以保障我们的安全，就像我的免疫系统一样。他表示，如果感染数字继续增加，那么扩大口罩令的范围是必须的。最近几天，德国主要大城市的发病率都有所下降，但是在本周三，法兰克福一天还是新增了228例确诊病例，疫情形势不容乐观。接下来我们来关注一则来自于德国每日新闻的报道，德国环境部计划禁止使用一次性塑料餐具。去年3月份，欧洲议会高票通过了一项针对一次性塑料制品的使用禁令。从2021年6月3日起，塑料吸管、塑料餐具、气球棒、可氧化降解的塑料食品容器等一次性塑料制品严禁使用。根据协议内容，到2029年，欧盟成员国塑料瓶的回收率必须达到 90% 的目标值。同时，到2025年，塑料瓶内必须包含 25% 的可再生成分，到2030年必须含有 30% 的可再生成分。欧盟希望通过这样的法案，可以缓解日益严峻的海洋污染问题。
近日，德国联邦环境部部长舒尔茨在接受采访时表示，德国现行的包装法必须得以修正。根据新的法案，未来在餐饮业中被广泛使用的纸杯和塑料袋会被可重复使用的环保制品所替代。环境部长指出，无论是在餐厅还是在咖啡厅，只要提供餐饮或食品外带服务的，就必须使用可重复利用的餐具，这将会大大减少垃圾的产生。目前，修正案的草案已经交给了相关行业协会，具体条例细节有待进一步的确定。根据报道，德国包装法的最新修正案会和欧盟相关法案相符合，部分条例规定甚至更加严厉。德国联邦环境部预计修正案最早可能于明年夏天生效，但是在那之前还必须得到联邦内阁和联邦议会的批准。接下来我们来继续关注一下德国的疫情。来自于德国每日新闻的消息，根据罗伯特科赫研究所的统计，德国在过去的24小时以内单日新增感染病例为23648例，创下了单日新增的最高纪录。新增死亡人数单日增长260例。可以说，德国疫情的拐点还远远没有到来。而总理默克尔却表示乐观，他认为第一批疫苗很快就可以在欧洲获得批准。默克尔在联邦和政府首脑视频会议之后表示，疫苗批准很有可能就会在今年12月份，最晚也会是在明年年初后不久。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也相信，如果一切顺利的话，疫苗会在今年12月份下半月获得上市授权。欧盟委员会已经代表各成员国与制造商签订了未来的疫苗购买合同，已经与 BioNTech 和辉瑞公司签署了3亿支疫苗的供应合同。这两家公司研发的疫苗已经宣布有效性已经达到了 95%。 这便是今天德国与世界的新闻节目，欢迎大家明天继续收看我的节目。Danke fürs Zuschauen und auf Wiedersehen. Bis morgen.